OK， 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颗粒化啊。这个颗粒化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呢？颗粒化函数它就是将一个方法拥有多个参数变成什么呢？变成只传递一个参数啊。你看这个示例啊，示例我定义了一个 i 的一个 DFADD 一个方法，然后我的参数是什么呢？一个 x 一个 y， 把 x 和 y 加在一起，是不是？但是 Scala 里边呢，他说这么玩没什么意思啊，这你们都会啊，我们能再搞一种方式啊。你看他现在搞成这种方式，把每一个参数都用一个括弧给它括起来，神奇不？对吧？你看这个同学，有时候同学一看了，哎，我靠，这怎么这么奇怪呢？没见过这种方式啊，这没见过吧？啊，我觉得。在你目前的人生阶段应该是没见过，今天应该是第一次，对吧？这种方式呢其实就是一个颗粒化啊，你只要建成这种括弧括弧，一个方法里边有多个括弧呢，这就是典型的一个颗粒化的一个特征， OK 吧？这就是典型的一个颗粒化的特征啊。它颗粒化就是什么呢？就是将函数啊，它本来是拥有多个参数的，它就是转换成啊，传递一个参数，一个参数，一个参数的传，对吧？那其实它是有使用场景的啊，它使用场景作为目前阶段，其实我感觉，目前我觉得我们还领悟不到啊。它的其实有一个重要的特征啊，函数经过颗粒化之后啊，它的通用性降低了啊。为什么说通用性降低了？本来我是不是在这个方法里面，我直接传递两个参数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你非得把它拆分开，是不是非得拆分开？拆分开它的好处是什么呢？它的适用性就有所提高了啊，它的适用性就有所提高了。其实你这里面领悟不到啊，这可能是高级编程。以后我们后续还会讲一个叫做隐式转换，隐式转换的时候，我们再来结合这个颗粒化，再来温习一下，那个时候你就了解了。现在你要做的就是记住它。颗粒化的特征是什么？一个方法拥有多个括弧的参数，看到没有？对吧？看到没有？对吧？其实我们可以怎样？我们可以在这里边定义一个，比如说我们就按着上面定义一个呗。比如说 DEF， 我们定一个 ADD 啊。原来我们是在这里边传递 A， 传递什么呢？我们原来是传递 A 和 B 的，对吧？我们原来是这么写的。现在呢 ，Scala 做的时候。你这么玩没意思，我们换一个新鲜的玩法，这么玩，再来个括弧 B 冒号，然后 A 加 B， 你看这边是也可以啊，这也可以。那我在调用的时候怎么调用呢？也就是 ADD， 你不是两个括弧吗？我给你两个括弧呗，对吧？是不是把五个也计算出来了？对吧？你别被他的外表给欺骗了，搞得这么骚气干嘛？不就是求两个数的和吗？非得用两个括弧搞一搞，是不是？这叫颗粒化啊，它有一个比较霸气的名字叫颗粒化 ，OK 吗？啊，其实它是有一个演变过程的，它的演变过程就是我们下面这一段代码。其实上面这个两个括弧的这种颗粒化的方式啊，我们可以这么写，你就明白了 ：DEFADD 等于一个 A 冒号 int。然后呢，这边来一个等于号，没问题吧？这是方法的定义，对不对？这个时候我再来一个括弧，来个 b 冒号 int， 然后再来个等于大于号，这是什么玩意儿啊？函数吧，然后 a 加上 b， 能看懂吗？这一部分是不是一个什么函数吧？是不是一个函数？是一个函数吗？是的吧？这是一个函数。其实这个函数还可以叫做什么？高阶函数吧，高阶函数就是方法的参数是函数，或者是它的反位值是一个函数的函数，是不是就是一个高阶函数啊？也是一个高阶函数，对吧？那其实上面的这种颗粒化的写法，我们完全可以转化为这种方式，不就？然后我们调用的时候怎么调用呢？你看 ADD 啊，我们如果传一个3的时候，你说它的反位值是什么 ？ADD 3的反位值是什么？是不是一个函数啊？应该是一个方程吧？它就应该是一个方程。我们可以这么搞 ，val x 等于，你看它是不是函数啊？正好就一个函数吧。我再传值是不是就 x？ 是不是把8给计算出来了？
对吧？哎，其实你发现这种有是不是这种方式有点类似于我们刚才学到的过那个部分参数的函数啊，对吧？你看发现它基本上是通的，无非就是它这种语法比较灵活啊，它又起了一个比较骚气的名字，对吧？啊，就是两个括弧这种啊，它叫做科里化啊，它就叫科里化。OK， 现在呢，大家基本上就 OK 了。后续我们会把这个科里化结合我们的啊 Scala 里边的影视转换一起来讲一下啊，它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啊，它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现在大家只是要记住科里化的定义，怎么定义的？这个方法拥有多个括弧，是不是？每一个括弧里面就写的都是参数，是不是？啊，这么写的。OK， 这是我们的科里化。